粉底液自动闭合的粉底刷，超大包边中指固定粉扑，不脏手油蜡调色纸，全面新升级。首先，刀锋粉底刷先蘸水，刷毛就会自动闭合，平滑到一点缝隙都没有，侧面薄到像纸片一样。再蘸粉底，保证粉底液丝滑摊开的同时又轻薄又均匀，而且做到了全程不脏手。再搭配粉扑拍几下，打出富贵妆感。手绑带专门固定中指，的确更能用得上力，处理细节一步到位。4方油蜡纸调色本是直接送的，用来调粉底、调腮红、调口红，一次一张，撕下来就扔，方便整洁而且很耐用。本嘟嘟还送清洗袋，用脏了就直接放进去，几点清洗剂捏几下，拿出来就又是一个干净的新粉扑，直接就放在他们赠送的单独收纳盒里。后期还不脏化妆包，纠结底妆工具到底该买啥的？这个套盒涵盖了所有使用的工具，还有使用说明，新手党的福音，大家快去冲吧！